恶难如右秀词录中张谈慈香绕佛燃于一株石落发城四十里内同时闻气。这是啊，这鼻和这个嗅觉，鼻和这个香这两处。恶难如有秀词炉中，炉啊就是我们这个好像我们这个檀香炉，这叫炉。秀啊就是怎么闻一闻，秀闻一闻什么呢？闻一闻这个香，此香绕拂燃于一株，一株啊，按照中国的量啊，就是24株算一两，16两算一斤。这个一株呢，就是很少的一块这个香。这个旃檀香呢，又叫牛头旃檀。又叫牛头旃檀，这个香啊，据说出到北俱泸州的。这种香很少的，你一点起来呀，就40里地以内都香了，都有这股香气。不是说闻到它这个烟有一股香气，这个烟呢升到天上去，在这40里地，你一点上这个香，40里地以内呀，很快就都闻见这个香气。并且如果要有什么传染病啊，或者瘟疫流行啊，你点上这一个香一熏呢，这个这些个瘟疫病啊，传染病啊，啊传染病好像啊，有什么病菌呢，也就都没有了这种香。要复燃于一株，就一株这么多，石落发城40里内同时闻气。这个一点上的时候，这40里地以内既可以同时啊闻见这股香气。于夜云何慈香微拂生旃檀木，生于乳鼻，微生于空。恶难，在你的意思里怎么样啊？你对于这种的旃檀香，微拂生于旃檀木，这个香是生在这个旃檀香木上啊，还是生在你鼻根生出来的呢？微生于空，可是在空中生出来的呢？恶难，绕拂此香生于乳鼻，成鼻所成，当从鼻出，鼻非旃檀，云何鼻中有旃檀气，成如闻香，当于鼻入，鼻中出香，说闻非一。恶难，绕拂此香啊，假设这种旃檀香能香遍40里，生于乳鼻，
这个香气啊是从你的鼻根生出来的，成鼻所生，所以呀、啊、就说它是鼻根生出来的，当从鼻出。可是啊，既然是鼻根生的，那么这个香啊应该是从你鼻根生出来才对的，鼻非沾痰。可是啊，你这个鼻根呢、啊、并不是沾痰，这个是木，云何鼻中有沾痰气？你既然你这个鼻不是沾痰木，为什么可以说你这个鼻中会出这个沾痰的香气呢？没有这个道理的。诚如闻香，如果说这个香气是你闻着的，你这种闻性啊闻着的，当与鼻入。你既然是闻着的香气啊，应该在鼻，在这个鼻孔入，入到你鼻孔里边去，鼻中出香。要是你说从鼻孔中出来这个香气，说闻非也，你说再是闻这个香气，这个道理不对的。因为你这个鼻孔是可以呀、啊、闻这个入，不能啊从鼻孔里再出香。那么这个道理呀、啊、是本来这个香气人人都知道，是从这个沾痰香木啊发生这种香气。可是啊，这种香气是从沾痰香生出来的香气，那么一点着这个香烟呢缭绕到空中去了。可是这个香烟到空中啊，但是这个香气啊，这个香气并不是香烟，不是那股烟，香气也是一点着这个沾痰香啊，这个香气就到四十里地以内啊都闻着这个沾痰香的香气了。至于这个香烟呢，是在这个虚空中啊，这它是升到虚空去，一点着这个沾痰香，这个香气呀、啊、就四十里地以内都可以闻见这个沾痰香的香气啊。那么这不要讲，人人都知道这香气是从沾痰香生出来的。为什么佛又这样问恶难呢？说是这个沾痰香气是从鼻孔所生出来的，是从这个沾痰香生出来的。这任何人都知道，如果没有点沾痰香，那时候怎么没有这个香气呢？这证明啊，这个香气是从沾痰香生出来的。那么佛呀、啊，故意怎么问恶难，来呀、啊，看他怎么样答复。所以呀、啊，来询问恶难这个道理。可是这个香气虽然是从沾痰生出来的，但是这个闻性啊是从如来藏啊那么来的。所以呀、啊、这个意思啊不是在这个香气，而在这个闻性。这个闻性啊是个普遍的，是不生灭的，在这个地方。绕生于空，空性长恒，相应常在。何解炉中热此枯木？假设你要说这个香啊，是生于空，虚空里的，空性长恒，这空啊，空的体性啊是常常它不变，
恒恒的，常常不变的。既然空中有这个香气出啊，相应常在，这个香气啊，经爱常常在这，它不会没有的，不需要等烧这个旃檀香末的时候才有这个旃檀香，就在平时啊也应该有的。何解炉中，何必借招啊，这个借和那个丹立人的旁边加一个席字，那个借是一样的解法，就是借招。借招啊，也就是因为啊烧这个香而有这个香气的。何借炉中，何必借着炉中啊热此枯木，在这个炉里边的香炉里边热，就是烧这种的枯木啊，就是干木头，这种的干木头才有这股香气呢。这也证明这个不是从虚空不是从虚空呢生出来的这种香气。绕生于木，在此相知炎热成烟，绕鼻得闻，何蒙炎气，气焉腾空，未及遥远四十里内，云何以闻？要生于木，要说是啊，这个香气从木生出来的啊，就算你从木生出来的，在此香脂啊，那么从木生出来的这种香气的这种的性质啊，炎热成烟，因为呀、啊、把它点着了，它成烟了。绕鼻得闻，这个鼻根闻这个香气了，何蒙烟气，应该呀、啊、有一股烟气才对。但是这个香呢，它不是这个烟气有香味，这个烟呢升到空中，但是这个普遍呢，这个所有的地方啊都有这股香气的，不是闻到那个烟那股香气，没有烟呢它也有香气的。其烟腾空啊，这个烟呢升到空中去了，未及遥远，这个烟呢也没有散到很远的地方，但是呢四十里内啊，四十里地以内，云何以闻呢？这个烟没有到四十里地那么远，但是这个香气呀、啊，已经到四十里地以内那么远了。那么远的地方呢、啊，都可以闻见这个香气。您说这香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呢？说万难。是故当知，相比于闻，俱无处所。既嗅于香，二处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因为这个，你所以应该知道啊，这个香气与这个嗅的这种脚，与这种闻的脚，俱无处所，没有一定的地方啊。既嗅于香，这个嗅，这种嗅觉和这个香气，二处虚妄啊。这个鼻是嗅觉，这鼻和这个香啊，眼耳鼻，这个鼻和色声香，这个香，二处这两种处所啊，都是虚妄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这都是从如来藏性里边流露出来的妙真如性，
所表现的。恶难如常二十正中吃钵期间回遇苏洛提胡名为上位。恶难，你常常啊在这个早晨和午中正中吃钵，你和这个大众啊托钵报道啊所谓过去其实期间毁誉苏洛提胡名为上位，在你去托钵其实这个时间呢，毁者呀遇着啊苏洛提壶，这都是啊用牛奶做的一种东西，吃的东西。从那个牛奶里头啊可以做出啊从如出洛啊，做这个洛究竟什么样子的，大要就和这个气差不多那种性质，或者这个给您呢或者这个那个牛油呢之类的。从这个牛奶里头啊提炼出来这个叫酪，从乳出酪，从酪呢又出生酥，从生酥啊又出熟酥，从熟酥里头啊再提炼出来的就是提壶。总而言之都是从牛奶呀变化出来的。这个佛说法呀最初讲华严经，最初叫华严时，华严时啊就好像太阳啊刚出来那时候，太阳刚出来的时候先照这个高山，这高山呢就比方啊是这个大菩萨，华严经呢是教化大菩萨的，所以佛说华严的时候啊二乘的声闻缘觉人呢啊有眼不见卢舍挪，他有眼睛啊看不见佛那个佛现的千丈卢舍挪身，一千丈卢舍挪身，释迦牟尼佛现出来千丈卢舍挪身啊，赶这个二乘的人呢看见释迦牟尼佛还是丈六的老比丘像，还是像一个像释迦牟尼佛那个本来那个样子一样的二乘的，这有眼不见卢舍挪，有耳不闻圆顿教，有耳朵可听不见释迦牟尼佛说这个圆顿的华严经这个妙法。这个时候啊就好像啊从释迦牟尼佛呀他比方佛啊就是像一个牛似的啊，这个华严的这种法呀就像牛奶似的，这种牛奶呢大人呢吃的相当，赶这个小孩子呢刚出生那个小孩子呢吃这个完全牛奶呢就好像受不了似的，所以这个时候啊说这个华严经专门教化菩萨的，这叫从牛出乳。赶第二呢讲恶寒时，恶寒呢是印度话，翻到中文呢就叫无比法，这个法呀已经没有比的了，那个外道的法不能比了，外道法和这个佛小乘的法已经都不能比了，所以叫无比法，又叫
阿毗达摩，阿毗达摩，这个是小乘。这是啊，好像从乳出落，从那个牛奶里啊，又变提炼出来，那个比较没有那个性质，没有那么强了。小孩子啊也可以吃啊，小孩子可以吃这个东西啊，容易消化。这第二十。第二十啊，这表示日出了，先照高山呢，然后就照幽谷，照那个山，有山呢，有那个幽谷的地方，幽就是幽静，谷啊，就是山谷，引起这个低下的地方呢，也都可以照得到了。这个恶寒时，第三呢叫方等时，方就是四方的方。等就是平等的等，这个呢就是从落呢再出生酥，再提炼出来变成生酥，这叫酥。酥啊，大约就是牛油之类的。总而言之，这是印度啊有这么多的分别，我没有到过印度，不知道究竟什么叫如是之道啊，落啊。或者就是那个把那个吉林呢都提炼出来了，那牛奶也不强，那种的营养分呢不太强，小孩子吃的容易消化。那么这生酥呢又是在这个络里边又提炼出来的，这叫方等的时候。方等的时候啊，引起这个太阳啊也将照到平地了。第四是般若时，般若时啊就是从生酥出熟酥，再出这种熟酥，这叫般若时。第四，第五是法华涅槃时，这个就是醍醐，这个味道啊就是醍醐。那么佛说《法华经》的时候啊，这个法就好像醍醐啊那么样子，那个味那么妙。究竟醍醐是什么味道啊？这是在印度他们有的，这此地有没有啊？我是不知道。那么这个《法华经》呢，就好像太阳正中了，日照中天，所有的大地啊，无论高山呢、幽谷啊，什么地方都照得见了。所以这《法华经》在这个佛教里头啊，是最重要的一部经。开智慧的是这个《楞严经》，《楞严经》啊是给你指出这个路子，指出啊修行的一个道路。咱这个《法华经》呢，就是要成佛了，到法华会上啊。那人人都要做成佛的，一称南无佛，皆共成佛道，那个《法华经》呢是开权显实的，把那个虚假的都不要了，就说实在的，这《法华经》的道理。那么这个《楞严经》呢，这是开智慧的，所以《楞严》《法华》这两部经呢，在佛教里是最重要最重要的，《法华经》的那个道理呀、最玄妙了。你所以天台智者大师啊，最初就是读《法华经》的，读《法华经》开悟了，开了悟，开悟啊！那时候他就听说有这个《楞严经》，你呀、楞严经，他就向西方啊天天叩头礼拜这个楞严经，希望啊能看见这个楞严经。但是他拜了18年啊，始终也没有看见过这个楞严经，你说这是不是一种遗憾？中国的古来那些个大德祖师啊，那些个横力啊，
对尊重佛法呢，那真是恭恭敬敬，毕恭不毕敬的。有的人呢，中国有人拜《法华经》、拜《楞严经》，这一个字扣一个头，一个字扣一头，一个头，一天早晨到晚间都是这样叩头拜经的，啊，有的拜拜经，也就开悟的也有。所以这个修行的方法有种种的不同，你无论修哪一个方法都要专一的，你不要一边修一边打妄想啊。好像我知道啊，有的人呢，他在这听经呢，他不听经，他就想呢，啊，一阵干我要打个电话给这格尔夫人啊，我要怎么样答复那封信啊，专门想这些个问题。你说这个怎么能，你怎么能与这个佛法能相应呢？啊，他还自己也不觉悟，说啊，我现在学佛法应当把什么都放下啊，我来专心学佛法啊，他不这样。所以完了，对于我讲什么他也不知道啊，有的时候知道他说啊，原来这没有什么意思。这就是啊，犯这个毛病。名为上位，你要得到这个苏洛和醍醐啊，这一天就得到哦这个无上的妙位了，得到这好的供养了啊， really good food 啊，心里就非常欢喜了。于云何此位微夫生于空中，生于舌中，未生食中。在恶难你的意思里边，你说这无上的妙位苏洛醍醐，可是这个位是生于空中，在空中生出这个位，这个位尘，凡是啊在你舌上生出的味尘呢，在你舌根生的味尘，或者在这个食吃的东西里边生出这种的味尘呢，恶难绕夫此味生于乳舌，在乳口中至有一舌，其舌儿时宜称苏味，欲黑石蜜应不推。恶难，你说这个味是生于什么？生于空，是生于舌，是生于食。你说假设你要说它这个味道生于乳舌，是你舌头啊舌根生的这个滋味，乳口中，在乳口中呢，在你恶男的口里边呢，只有一舌，就有一个舌头，七舌而食啊，这个舌头啊在你吃什么东西那个时候宜称酥味，譬如你吃这个酥啊，它就变成酥味了。遇黑石蜜，你在吃这个这黑石蜜啊，就是甘蔗造的一种糖，这种糖啊它是硬的，所以好像石头那么硬，这大家古来的这种造糖的方法造的这种黑石蜜叫黑石蜜啊，就是糖，一种糖。应不推也，你这个舌头既烟变成酥味了，再吃糖的时候它不应该再甜的
因为什么？你只有一个舌头，有一个舌头只有一个胃，你不能呢一个舌头，你怎么会变这么多胃呢？你已经有了酥味，就不应该再有甜味。要不变以不明之味，要变以者，舌非多体，云何多味？一舌之知。要不变以假舌，你吃黑石蜜的时候也不变成甜的，不明之味，那你这舌头也不叫知味了，他不知道味道。要变异者，假设你吃酥的时候就是酥味，吃糖的时候就变成甜味，变异的话然后变异者，舌非多体，这个舌根呢，只有一个舌根，只有一条舌，舌非多体，云何多味？你舌头就有一个舌头，你为什么能知道云何多味？一舌知之。那么这么多的味道，这一个舌头就可以知道这么多的味道。甜的他就知道甜的，酥味他也知道酥味，什么味道他都知道，你一个舌头怎么能知道这么多的味道？要生于食，食非有食，云何之味？你要说这个味道啊是从那个吃的东西那儿来的，可是云何之味？又食自知，既通他食，何与于如名味之知？你要说这个是这个味生在这个食品里边，食非有食，这个吃的东西它没有一种知觉，没有一种知识，云何之味？那么他既然没有感觉，没有这知识，他怎么会知道这个味道呢？又识自知，又者这个吃的东西他自己的味他自己知道，既同他识，这个就好像啊他自己吃他自己似的这个味道，何与于汝？这与你又有什么关系呢？名味之知，名这个吃东西这个味，知道味道这种知觉呢？要生于空，如但虚空，当作何味？必其虚空，要做咸味，既咸如舌，以咸如面，在此借人，同于海鱼，既常受咸，了不知淡，要不食淡，一不嚼咸，必无所知，云何名味？你要说这个味啊生于虚空啊，如淡虚空啊，你尝一尝，你吃一口虚空，看看虚空是什么味道啊。如淡虚空就是你咬一口，你咬一口虚空，看看它是什么味道，当作何味啊？这虚空是什么味道啊？必其虚空，你要一定说这是虚空啊。这虚空啊，假设比方它就是很咸味，这虚空是咸味啊，既咸如舌，这个咸味啊既然咸到你舌头上，你舌头感觉咸了，
鼻咸，那你这个脸上也会咸了，也会咸了啊。在此借人呢，要是你脸上也咸了，那你身上也咸了，你身上也咸了，是他身上也咸了，他身上也去咸了，就人人身上都咸了，人人身上都咸了，那么这个世界的人呢，同于海鱼，和那海里的鱼是一样了啊，都变成了这个咸的味，有咸味了。既常受咸的，你要知道啊，既然常常在这个咸的味呢来泡着来腌着啊，在这个咸的味里边了不知淡，就应该不知道什么叫淡，什么叫没有味没有滋味的这个淡。要不识淡，你要不知道什么叫淡的味，一步叫咸，那咸的味道你也不知道了。为什么你不嚼得大，你就不知道什么，你就不知道味道了呢？不知道味道，所以也就不嚼咸了，一无所知，你根本就什么味道都不知道了。云何名味？那么这有什么理由你又给它起个名说叫这个味沉呢？这也没有理由的。是故当知味舌于肠，虚无处所，既常于胃，二出虚妄，本非因缘，是自然性。因为这个，所以你恶难应该知道这个胃和这个舌和这个肠虚无处所呀，他们都没有一个地方的，没有一个一定的处所的。既常于胃呀，就拿这个肠和这个味道来讲，二处虚妄的，这两种处啊，都是虚妄而生，虚妄而灭的，本非因缘，也不是因缘造成的，也不是自然造成的，是由如来藏妙真如性表现而已。恶难如汤趁照以手摸头佛教里头的和尚要每天呢早晨三抹其头，抹三次，抹自己的头，就是好像白文天讲的摸摸有没有头发，这个头发没有了，为什么呢？哦，这是个和尚，这是个出家人，因为啊，在释迦牟尼佛那个时候啊，就很多外道的人呢皈依佛了，皈依佛之后，佛呀，为令这些个人呢不忘他是和尚，所以每天叫这个和尚啊，每一天自己呀摸一摸自己的头。啊，这个恶难呢是一个很听教的一个人，所以呀、啊、他很实行啊这种的制度，所以呀、啊、每一天他的三抹其头。恶难如常晨朝，你呀、啊、常常的在早晨的时候，晨朝，晨就是早晨，早朝，朝也就是早晨的开始，这叫朝。晚间呢叫夕，晚间呢，啊，太阳落的时候叫夕，早晨呢这叫朝。这个字啊本来是个朝字，但是啊在这读朝。
以手摸头，用这个手啊摸自己这个和尚头啊，看看自己这个头发为什么没有了。这叫人呢不忘自己的本分。所以啊，在这儿讲到这个楚无尘的时候，讲那个身呢和这个楚这十二处啊，这个身楚两处啊，那么释迦牟尼佛就问恶难，以这个手摸头这种的制度，于意云何？此魔所知，虽为能处，能为在手，为夫在头。说这个处脚，你说是在什么地方？若难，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什么问题呢？你一手抹头，你有一种处脚发生，此魔所知。你这一摸手，一摸头，你手也知道了，头也知道了，啊，虽为能处，虽是一个能处的，虽是一个所处的，啊，能有这种能力去处去，所处是被处的，啊，虽为能处，能为在手，为夫在头，这个能处这种的能力呀、啊。是在手上呢还是在头上？你讲一讲啊。绕在于手，头在无知，云何成土？绕在于头，手在无用，云何明处？啊，我现在呀问你，假设你要说恶难，你说、哦、这个处啊在手，既然在手的时候头他也不应该知道，不应该知，你用手摸头的时候只有手知道啊，这个头不应该知道，头在无知，云何成处？既然头要不知道，怎么叫处呢？要在于头。你要是啊说这个能处的功能啊在你头上，手在无用，这个手也没有知脚，云何明处？这又怎么叫处呢？啊，恶难，你讲来给我听一听。这个至于这个和尚啊，三抹其头，要他有一个寄送，这个寄送啊，是说的。很有道理，很好的。我现在把这个寄送给大家念来听一听。他说啊，手口奢意身莫犯，手口啊就守着这口啊，不要乱讲话的。这手口奢意，奢意啊就奢侈着这个意念，令这个意念呢也不要东想西想，不要净打妄想，不要净起攀缘心，不要净各处去啊啊攀缘。这奢意身莫犯，身呢也不要犯过错，不要犯的罪过。这个手口呢，口里就没有四恶，没有其余妄言恶口两舌，这四恶没有了。奢意一里边呢也不要有这个贪嗔痴，不要有这三恶。身莫犯，身呢也不要有这个杀盗淫，不要杀生，不要偷盗，不要邪淫，是就是想一想都不可以的啊。身莫犯，莫恼一切诸有情啊，你不要恼烂呢、啊这一切的友情。什么叫友情啊？就是一切的众生，
你不要啊，就是啊，你不要令这个人对面呢、啊，对面的人呢、啊、和这一切众生啊生烦恼，你不要恼乱呢、啊，这个众生啊，甚至于你在一起的人呢，或者大家同在一起修行的，更不应该恼乱，不应该呀、啊、令对方啊生烦恼。那么有的时候要是无意之中的，对方啊误会了，生出一种烦恼，那应该呀、啊、找一个机会来解释，把这个事情不要扩大，这叫莫恼一切诸有情啊，无益之苦当远离呀、啊，没有益处的这苦恨，好像印度人呢啊，削那个牛盖，削那个牛，削那个狗，啊，睡钉床，这种种无益的苦恨，把这个自己身体呀、啊、堆里头去，啊，特意呀、啊、把这个身体弄得非常的不洁净。你说这有什么意思啊？这个修道对修道有什么帮助啊？你越不干净，你心里也邋遢，心里也不干净，外边你弄得不干净，你心里也啊，你净想这些个不洁净的东西，心里也就不洁净。所以这叫无益之苦，无益的苦恨啊，当远离，不要做这种无益的苦恨。你要做对人是有益处的事情，不要对人是没有益处的事情不要做，这叫无益之苦当远离啊。入世行者得度世，像这样的你不恼乱一切诸有情啊，你再不要做这无益的苦恨啊，好像也不要行那个外道法。怎么叫外道法呢？释迦牟尼佛是行这个中道的，他修法叫这个弟子啊都要吃斋，不要吃肉，就吃肉也要吃三净肉，三净肉是不见杀，不看见他杀这个生，不闻杀，没听着他杀这个生的声音，就不闻杀，不为我杀。他这个猪啊或者牛啊或者羊啊不是为我杀的，那么这叫三净肉啊，叫弟子吃斋。你像这个提婆达多，他这种邪知邪见呢就怎么样，哼，你叫你的弟子吃斋不是吗？我叫我的弟子啊不吃鲜盐，鲜盐都不吃啊，不吃鲜盐。他说这叫上清斋，在道教里头啊也有这个外道，就是说这叫上清斋啊，吃斋的上清斋，其实啊这是不合中道的啊。这是提婆达多这样，感恩佛呀、啊、叫弟子啊过午不食，早晨呢吃粥，午中呢吃饭，一天吃两餐。佛呢自己呢一天是吃一餐，一天呢至中午吃一餐，早晨也不吃，午那个晚间也不吃，就吃中午一餐。提婆达多叫他弟子怎么样啊？修行一百天不吃饭，啊，你一天吃一餐吗？我一百天吃一餐，啊，哈，你看比你高吧，是不比你又高了啊？你吃斋吗？我连鲜盐都不吃，我总比你高一点。他总啊，想要和佛来比，要和佛来斗法。他总说佛不如他，
所以他挑拨这个恶舍世王，叫恶舍世王啊做把杀他父亲，杀他母亲啊，然后他来做叫恶舍世嘛做新王。我们提婆达多他自己呀、啊、人说他好做新佛，释迦牟尼佛是旧佛，是老腐败的佛，那么他要做一个新佛，他也要创革命啊，在佛教里他要创革命，做个新佛。你看结果搞来搞去，搞得提婆达多生陷地狱啊，就这么带着这个肉身就堕地狱了，这提婆达多搞出来的事情了。所以呢啊，这外道啊就是这样子。那么他专门呢做这个和佛不同的事情，和佛教不同的啊，也就是换一句话说怎么样呢，就要争第一啊， like first 啊， like number one， 这个提婆达多。所以欢喜第一，欢喜来欢喜去，结果欢喜到地狱里去，这是提婆达多生陷地狱的这种的果报。所以呢啊，修这无义苦恨的是没有用的。说千百年来晚里更，冤深似海恨难平，欲知世上刀兵劫，是听屠门夜半声。这一首寄送啊，这说的千百年来碗里羹，这个碗里啊，这一碗肉汤，千百年呢到现在，碗里羹，对不？这个碗里这一碗肉汤啊，或者是肉做的羹，这羹就是汤啊。冤深似海恨难平啊，就在这一碗肉汤里边呢，这个冤仇啊，这个怨仇啊，似海呀，好像大海那么深，恨难平啊，这种怨恨心呢、啊、不平复的。欲知世上刀兵劫啊，再早啊那个作战只用刀枪啊这么打，不是像现在又用火箭又用炮又用枪，这个隔着多远都可以打的。以前呢是用刀枪啊，都要白刃战，也要身体相接，白刃相接才可以杀人。现在呀 啊更厉害了，欲知世上刀兵劫，你想知道啊世界上啊这个为什么要有打仗的这个问题啊。视听屠门夜半声，你听一听啊，那个屠户铺啊，就杀猪杀牛杀羊那个地方啊，那个屠宰场啊，晚上那个声音，半夜那个声音是什么声音？现在啊这个杀这些个畜生的这个场所啊，都离这住人的地方很远，俺们也不容易听见。不过俺们想一想啊，俺们人呢杀了这么多的生灵，所以这些生灵啊将来托生做人呢，互相要还报的。所以就啊，一天比一天这个冤仇深，一天比一天冤仇多啊，没有法子解决了哦，那么大家不要去做畜生了，再还报。现在就做人，大家你杀我，我杀你吧，啊，这互相啊，你以前杀我，我现在也得杀你，这互相残杀，这都是这个刀兵的劫，都因为杀生造成的。所以佛教讲戒杀放生受戒，这个你要一个人不杀生，这个世界上啊，就少一股的戾气，少一股的凶恶的气。你要有十个人不杀生，这个世界这个就有
有这个石鼓的吉祥气了，没有那凶气了，吉祥祥瑞的气。所以呀、俺们这一个人呢和天地间都通着的，你净存这个杀心对一切众生啊，你不戒杀啊，那个众生啊对你也没有好感，你要爱惜这个众生呢，众生对你也好。所以啊，这有人与人之间，人和这个畜生啊，都有这个一种关系的。不过在这个楞严讲修班呢，这时间很少，我没有那么多时间给你们讲呢，这些个用不着的功案啊，所以呢都是少讲一点。就单单这个杀生啊、戒杀放生这个问题啊，我讲三个月也讲不完的，我告诉你啊，不要说三个月，三年也讲不完，多得很。所以现在不要讲了，还讲这个经文了。要个个有，载汝恶难，应有二身。假设你要说这个手也有处，头也有处，这两个地方各有各的处，那么载汝恶难呢？现在你这个恶难呢，你应该有两个身体。你应该有两个身体，有两种处，绕头与手一处所生，在手与头当为一体，绕一体者处在无成。你恶难呢，要头与手，你说啊，这个头和这个手只有一个处，都是啊一个处所生出的，不是两个处。你现在这样讲啊，以前你说两个处，现在你比方说你是一个处，一种处角，在手与头啊，你可是啊你这个手和这个头当为一体，这是一个的啊，在一个和一个上啊不应该有处角。不应该有处，当为一体的，当为一体，要一体者，处在无成。你要是一个头和手是一个处角，那么你又怎么能成一个处角呢？这个。啊，你看这个道理说的啊，妙的几点了。要二体者，处虽为在，啊，在能非所，在所非能，不应虚空于汝成处。要二体，你要说是啊不是一体，那么一体不成处，这个没有这个处的名了。那么要是两个体，你说手啊和头，这是两种处，两个体现啊，那么两种处有两种体性，处虽为在，这个处啊也应该有一个，这是属于哪一个呢？属于手啊，是属于头呢？是属于一定有一个能处，有一个所处啊。在能非所，在所非能。你不能说是两个都有处，你有个能处，有个所处。怎么叫能处呢？就是你能有这个处的这种知觉，所处到，譬如我现在处到这个桌子上，这个桌子本来是没有知觉的，但是我这个手呢，这是能处，这个桌子呢，这就叫所处。
那么究竟这个手和头哪一个是能处的，哪一个是所处的啊？在这个所处就不是能处，在这个能处也不是所处，你究竟啊，你说是哪一个处哪一个，这两种万一起相处的，一个要有能所，一个能处的啊，我这能去处去了，那个处到的那个物质是所处的，那么你说这个头和手两个哪一个是能处，哪一个是所处，是手能处啊，头所处是所处啊，是头是能处，是手是所处呢？你讲啊。嗯，在所非能，不应虚空于汝成处，你不能说是啊这我就一个，我这个和这个虚空发生这个处角了，虚空根本没有东西的啊，虚空不会说是和你这个手啊头啊发生有一种处角啊。是故当知脚处于身俱无处所，寄身于处二处虚妄，本非因缘，非自然性。是故当知，因为这个上面我讲的种种道理，这是因，这个是当因为讲的，故所以，因为这个道理，所以你要知道，你要知道，脚处于身，这种啊有所感脚处尘和这个身和你的身体俱无处所啊，这种处脚没有一个一定地方，没有处所啊，你不能啊一定说它怎么样子，所以啊俱无处所，寄身于处，即你这个身和你这个处啊，这个两个处所啊，这叫身处和这个处处吗？这两这虚妄的，这假的，不实在的，你不要着住到这种处尘上哦，就不是你不要贪着啊啊。摸摸这个肉皮呀、啊，真细腻，真滑啊！完了就生一种贪着的想，生一种贪着的想。哦，这你这贪着这什么？这虚妄吗？你贪着它做什么？本非因缘的，这种的处角不是由因缘所生出来的，也不是啊由自然的、啊、虚空里生出来的。这是由如来藏那个妙真如性啊所流露出来的，但是这都是虚妄的，你不要着住到这个啥，你要返本还原呢，回到自己那个如来藏，把这个妄相都放下，归回到自己那个真的根性上。